我要来看一下 Balenciaga 巴黎世家的包包，太美了这个皮，你们看看它的容量超级无敌棒，嗡嗡嗡，然后就很美，你懂吗？可能你去外面吃东西，你的牙卡到菜，你可以这样。Hello， 大家也系我美好，祝大家个美好的一天，欢迎来到了美好开箱。今天哦，不是什么淘宝开箱啦，今天是要开箱包包。哇，很多人哦都问我妹几次有包包开箱，这一次包包开箱是几次啊？应该是几年前的事情了吧？然后我就觉得不可以了，我一定要给大家看看最近的新款到底是什么东西啦。所以今天哦，我要来开箱 Balenciaga 巴黎世家的包包。首先呢，今天我要介绍的包包哦，都是 Balenciaga 2021年的 Winter 系列。第一个包包要开箱的就是 Candy Pink Downtown 这个 Shoulder Bag， 太美了这个 Pink。 这个 Pink 哦，真的是我觉得它很 sweet， 它不会很像那种比较暗的粉红色，比较暗色的 Pink 啦，给我们好像皮肤黝黑来讲的话啦，大家身上啦就会显得我们好像比较暗沉这样子。可是这个 Pink 哦，就是让你提亮，就好像我这样，我不是那种喜欢粉红色的人，可是这个粉红色我会入手的原因是因为它这个粉红色哦是非常的甜美。其实 before 这个 bag 之前呢，我在小红书看到他们哦七夕节的限量款，我会放照片在这边呢。它的 bag 超级无敌可爱，就是它全部毛毛的，就很像沙发这样子，知道吗？就连他们标志性的球鞋哦，他们也是有做一个，我觉得应该是拖鞋啦，因为我看到它旁边是有洞的，它里面也是有毛毛的，超美超美的。可是我想了很久啦，最后也是没有入手啦，我就觉得太 Q 了，我不舍得用。这一个 shoulder bag 对我来讲，我可能平时哦，可能出街啊、喝茶或者是上班啊，我都可以用到它的。大家这个包包虽然它是说 S size 啊，可是我觉得它给我，我觉得可以装很多东西了，因为我一直以为它是可能 S size 啊，还是 M size 哦，因为我印象中的 SS 可能就是这样小个啦，我没有想到这个 SS size 哦，原来是还蛮大一下的。手上这一个 downtown 的 bag 呢，它叫 candy pink， 其实还有三个颜色的，就是除了有这个 pink 之外啦，它还有黑色跟白色，粉红色呢它是跑着 100% 小牛皮的材质哦。这个算新的嘛，然后它在之前哦，它是有一个包包叫做 hourglass， 我觉得是比较阴森一点啦，因为我有看过我朋友用啦，因为这个包包哦算是它是比较柔软的，然后那一个呢它就是比较挺的，然后还有一个 handle 的蛮可爱的，然后这一个呢它是跑着斜肩带的，所以如果平时你不太喜欢要手拿的朋友的话啦，这个斜肩带蛮适合你们，是因为这一个斜肩带你其实可以拆的，你可以当手拿包，然后这一个呢你就这样子背，你就可以出门了。而且呢它的这一个斜肩带啦，它是可以调节长度的，很多的 bag 哦，他们的那个洞打到不是很多，有些人小字嘛，可能他们还要顶多几个洞，可是我觉得这个很好，你看它从这一边到这一边都有洞，所以有时候你可能想要背短一点的话，你就可以拉到这边，你要长一点你可以拉到这边。大家不要看哦，它的底部好像有一点弯曲这样哦，其实它是蛮稳的，你这样放着哦，它不会这样子跌啊还是这样的。这个 B 就是他们标志性的 logo 啦，这一个呢就是他们用这复古银色的五金来制成的，而且它这边呢是 curve 的，后面呢它是有一个小暗格的，它这个小暗格啊，你看啊，我这四只手都可以，五只手都可以塞完进去，因为有些 bag 的那个后面的暗格啊它比较狭窄，这一边呢就是可以给你放 parking ticket 啊，比较可以压紧的东西啊，就是你可以放在这一边的，就是要快速以后你们出门的时候可以拿这样子。哎，大家一定是很期待里面到底是长什么样子的，好，现在我们来看看，它就是跑这个磁扣的，就是卡就可以开了的。它里面我跟你讲容量也是不错的，虽然它是讲 SS size 啊，本身是用着那种长型的皮包你都可以放，因为我也是有那种小型的包包，就算它有讲是 S size 啊还是 SS 啊，它的包哦就是这样一半嘛，所以如果你是用着长型的钱包来讲就不能塞，这一个哦放心可以塞进去，而且它的这一个皮质蛮不错，就是它是软软的，它不会硬硬，所以你不用担心很像就是看起来很宽阔然后硬哦，它其实塞不到东西，它这个其实可以塞到蛮多东西的，就是你可以塞你的粉底啊、钱包啊、口红都可以，没有问题的。然后它里面呢这边呢有一个拉链式的这个暗袋，然后再来它有一个开放式的暗层，而且它这个蛮长一下的，所以它这一个呢没有讲很深啊，就是中等这样子，所以你可以放笔啊那些都可以的。所以大家看到吗，里面跟外面都是 candy pink 的这种颜色嘛，对不对？可是它材质是不一样哦，外面是 100% 小牛皮嘛，里面哦它是 Napa 的 leather 来的，所以它就比较软一点，你从外面到里面哦，你的包包就
就是一样的颜色，所以就不会看起来，哎，这个包包它的颜色不衬啊，还是怎样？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做得蛮好的啦。大家是不是看不出我已经塞满东西了嘞？我里面哦已经塞了我的这个电话啦、钱包、sanitizer 啊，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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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的东西啊。你们看看它的容量超级无敌棒，噔噔。哇，是不是很厉害？哎，刚开始的时候我想要说，如果它可以塞到我的钱包跟电话，我会觉得这个容量我真的是很喜欢的。可是哦，我一打开的时候哦，它可以塞这样多东西的时候，我觉得我会爱上这个包，因为我本身是很喜欢装很多东西的人来的。来，大家给你们看啊，我这个是，每次讲到这个就要讲一下电话的型号啦，就是 iPhone 11 Pro Max。 这个11 Pro Max 它电话比较长一点，所以哦，我觉得可以塞到我的电话啦，它就是加分了的。然后再来啊，我这个小钱包它鼓鼓的都可以这样子塞，而且就是塞到非常整齐的。我的这个 power bank 啦、粉饼啦、sanitizer 啦、口红啦、眼药水，还有一个 cable 的，其实还可以塞很多东西的。就是我大概塞给你们看看的容量啦。如果大家像我一样会装很多东西的人，这个包包适合你们买买看。它该有一个肩带嘛，它肩带其实是可以拆的，就是你拆了这个扣过后、哦、你就拉出来，它就是这样的，手拿也很好看。哇，很高贵的感觉是不是？哎，手拿也很好看，因为它不会太小，所以这个 bag、哦、可能你拿去 dinner、啊、以后可能有 wedding dinner 还是什么 event、哦、你这样子拿，然后就看到 wow it's pink lady。这个 Balenciaga Downtown Shoulder Bag 它的价钱是7650的马币 ，RM7650 哦。第二个包包要开箱的是 Le Cargo Shoulder Bag。这个包包非常的适合我哈，就是我这种浪女加那种摩托啊，嗡嗡嗡，然后就很美，你懂吗？这个 bag 太美了，而且它也是 SS size 的。为什么现在的 SS size 我觉得它是那种大一号这样子的，是不是？这个包包哦，如果你们有 follow 这个 Balenciaga 的话啦，他们之前啊不是有一个机车包的吗？这个包包就是哦，他们 inspired by 他们之前那个机车包的，然后他们做了这种有点半月形的这一个包包，因为之前的机车包它是那种比较好像长方形这样子的嘛，所以那个包包可能有些人不想要这样大啦，因为有时候太小只的人他们可能背觉得那个包包好像大过他们这样。它这个吊饰还蛮多的，就是不会让你整个包包那么的空虚。然后再来我们看这边、哦、有流苏的设计之外啦，然后它这边还有一个小钱包的，它这 accessory 可以拆下来，如果你没有要用到的话啦。然后这个设计很好，就是它有一个小镜子，这个小镜子有时候就是可能你去外面吃东西，你的牙卡到菜，你可以这样很方便，你就不用开包哦，拿你的镜子出来吗？我觉得这个设计为女孩子真是，我觉得你非常贴心啊。所、so, 以这一个 Le Cargo 的这个包包哦，它是跑着这个 Arena 的小羊皮，所以哦，它有一点皱皱的。哎，这个皱皱好，可能你用久了之后哦，你不会觉得它好像就是用了很久啊皱皱，因为它本身就是这样子的材质，所以这个包包可以耐到很久很久。只要你好像平时有定期买那种保护那种皮革那种油啊，就是保护 bag 啦，每个月哦你有保护啦，它的皮哦，你就算用了几年都好啦，它都是零零的。如果你们想要知道怎样保护包包，你们可以看我这个影片，因为 Aaron 哥哥呢，他是那种帮人家清洗 bag 的。如果你们有这样问题的话啦，你们可以去我这个影片看看，他会教你哟。那我觉得它这个洞哦，都洞哎，我觉得你就是可以拉到短短啊，背也是蛮不错。中间你有看到这边特别厚吗？这边它做到比较宽，就是你在背 bag 的时候哦，有些人就是肩膀比较脆弱一点，好像我这样，所以这个厚厚比较宽的哦，你背上去的时候，就算你的 bag 放到稍微比较多东西来讲的话呢，它不会勒到你的肩膀，会很酸痛。它这一个哦，里面是棉帆布，它里面哦就是没有任何的暗格了，它就是直接这样子放进去罢了。它里面是软软的，所以它里面是黑色，很好，稍微一点点的灰尘啊，还是有些人不小心弄到口红啊，它都不会那么的明显。你们一定不相信哦，它里面装的东西哦，就好像我刚才装的那个 downtown 的 bag 这样哦，它的容量是差不多一样的。 downtown 比较宽一点啊，它还可以放其他东西啦，它还可以放这样多东西，我觉得已经是很好了嘞。而且我东西全部大大一样的，然后嘛，钱包，如果你不要放钱包，你放卡包嘞，里面还可以放更多东西，电话、power bank、粉饼、消毒液，还有我一支的眼药水，还有口红的。这个 Le Cargo 的价钱呢是马币6800的，而且它还有多两个 size， 这个是 SS 嘛，还有 S 跟 M 的。然后它不只是有黑色而已啦，它还有青色、红色、黄色、白色，还有粉红色。
好啦，今天的影片到此结束啦，谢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们有问我关于就是这个包包在哪里买的话啦，其实过后呢，你们也是可以在这个 Pavilion 的 Balenciaga 或者是 KLCC 的 Balenciaga 买到的啵。那个 KLCC 呢，听讲啦，就下个月他们会重新开张的，所以如果你们想要购买的话，你们可以去那边看看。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麻烦请按个赞，并且 subscribe 我，还打开旁边小铃铛，下次我第一时间上传影片的话，你就可以第一时间知道了哟。期待我还有更多的包包开箱，拜拜。